李长寿笑了笑，并未纠正白泽的话语，多看了几眼九师叔，也是有些晃神儿。想不到，九师叔竟然还能有如此大的进步空间。只有束缚起自身特别突出的一点，才能完成全方位的提升。大道使然，道欲自然呐。李长寿也是没有想到，自己欣赏一下仙子美景，还能有所感悟。白先生，你可有化身之法？在洪荒行走这般多年，如何能没有化身神通？留一个化身在此地，随我一同去血海转转吧。是。白泽答应得很痛快，身形朝着侧旁横迈一步，在原地留下了一道残影。这残影迅速凝实，化作了白泽的形貌，而后化身本体，一同拱手对李长寿行礼。若不仔细分辨，当真是辨别不出白先生的化身与本体的不同。李长寿象征性的表扬一句，身形化作纸人，飘去了白泽化身的袖中，继续留守此地。李长寿又叮嘱道：白先生路上谨慎一些，莫要太依赖自己的神通。神神放心，我定会安稳地赶回去，尽量不耽误五部洲的大事。跟白泽又聊了几句，心神挪回小琼峰。李长寿此时正在地下密室，低头看了眼已经没了仙雾的沐浴木桶，给深州的清水加了一点温度。泡个澡，快速的修复一下因天罚受损的道区。红莲之事，老师让自己去，又并未告诉自己要去到哪般程度，每次都是这般，老师也当真是太信任他了。红莲到底是谁的算计？假如红莲并非是通天教主所放，那自己的目标应该是去毁掉红莲，或者是夺下红莲的控制权。这一只12品业障红莲与西方教的12品金莲是同等阶的宝物，且相互对立，有镇压大教教运的功效。在当今的洪荒中，这般重宝无比珍贵，哪怕4家大教为此大打出手，李长寿也能理解。洪荒重宝历来已久，其实无论是不是通天教主栽种的这一朵红莲，都已经不太重要了。现如今的问题是，截教得到消息之后，必然想要这一朵红莲去镇压教运，而阐教并不想看到本就万仙来朝，实力过于豪横的截教真能稳固自身气运，那今后的大劫，阐教定会面对更大的风险。因为一朵不知道是谁种下的红莲，阐教与截教的矛盾骤然升级，而这正是准提这一次算计之中最高明之处。须菩提之事不过是准提随口一提，若是能化解，那就再好不过，天庭不答应也没有什么额外的损失，甚至稍后还可以将须菩提培养成西方教背锅之人，将香火神国的罪孽划到须菩提名下。圣人就是圣人，就算是退群边缘，出手依然如此不凡。自己莫说是道境或者面皮，便是在算计这一块，距离圣人还差了许多火候。那我能做些什么？拿着瓜瓢撩起少许温水，李长寿坐在木桶之中略微思索。老师应是让自己关键时刻横插一脚，尽力避免阐教和截教爆发大战，凡事都拖到紫霄宫中议事之后。这朵红莲自己是毁还是留？如果这个选项摆在自己面前，自己该如何选？李长寿仔细琢磨着，分析着红莲归于截教与被毁或者是落入其他势力手中后续会出现的各类情形。在他个人而言，其实很希望截教能够得到红莲镇压教运，自己今后就想救之人时就多了几分胜算。但若截教得了红莲，真正遭殃的会是阐教。正如准提圣人在凌霄殿中故意说的那般，截教之内藏污纳垢，确实有不少上古生灵带着业障入教。当年通天教主在海外诛仙岛讲道，趁机混入此间听到的奸邪狡诈之辈也有少许，
都以圣人记名弟子自居，自身的气运、业障、功德都归入了截教大运。而今大劫来临，若是截教能够精简一批门人弟子，或许能够有更好的处境。可惜呀，通天教主实属9成9做不出这般坑弟子之事。多找一点帮手，稍后拉架用吧。于是李长寿开始上飞9天，下钻深海，将自己能请到的非道门高手尽数问了一遍。文静道人此时尚在西方教做高层，这个暂时没有办法调动。孔宣大起头现在不知是在什么环节，也不宜妄动。能在商部族看好七情转世身，已是帮了大忙。兜率宫的牛哥可以请一请，如果老君最近不出门，且青牛最近有档期的话。李长寿去找了吴刚，吴刚却因为使命在身，无法离开月桂树太远。恒河仙子更不用考虑了，他此时相当于被天道软禁在此地，若是擅离太阴星，天罚应该立马就到。这是受浪前辈的影响，确实没有办法。而作为广寒宫唯一可以随时调用的战力小玉兔，平时多跳跳舞就挺好的，斗法还是算了吧。龙族算是李长寿此时唯一能够指望的洪荒大户了。李长寿开启藏在东海水晶宫附近的一具指道人，化作天庭水神模样，带着自己独有的道运，施展水遁赶去水晶宫中。尚未抵达宫门，已经有几位龙族长老感应到了李长寿的气息，主动外出相迎。龙族对李长寿自是无比感激。李长寿从帮龙族用香火供奉之法改善气运，一直到海神时期帮龙族争取神位，扶龙族一步步投靠天庭，又协助龙族镇压东海海眼。龙族上下对李长寿都是抱有一颗感恩之心，甚至只要水神大人开口，大批的妙龄龙女都愿意做水神府的侍女，可以夜夜笙歌的那种。走过珍宝玉石铺就的地面，到了那座空旷且枯燥的大殿中，伴着海女奏出的徐徐仙乐，东海龙王已经是等在高台之下。两神碰面，互作道揖。龙王爷邀请李长寿去高台之上，有海女搬来一张镶满了珍宝的座椅，就放在龙王宝座侧旁。互相寒暄几句，东海龙王就道：水神呐，您来龙宫来得少了。哎呀，天庭事务繁忙，还要兼顾人教教务，当真让我力不从心，抽不开时间呐。李长寿叹了一口气，随之就开门见山说明来意。一时间，东海龙王那龙首面容上满是为难。水神您莫说接一批高手，便是将龙宫高手尽数调去都无妨，可您要去居中调节可能出现的产劫矛盾。道门三教，龙族当真招惹不起啊！这万一要是被哪一方记恨上，龙族恐危矣。龙王放心就是，我以天庭的名义调一批龙族高手，所站立场乃是天庭，而非龙族。再有，如今大劫劫运刚起不过数十年，道祖老爷召集6位圣人老爷去紫霄宫的日子尚在远处，几位圣人老爷何等英明神武，如何能让两教的圣人弟子真打起来？其实啊，就是走个过场，为天庭壮壮声威，提升一些天庭在此事上的话语权。这个东海龙王一阵沉吟，若李长寿说借兵去攻打灵山，龙王都不会有半分迟疑，但是涉及到道门家务事，龙王当真是顾虑颇多。东海龙王也是洪荒老生灵了，此时一言就问到了关键点。水神，那12品红莲最终是要毁了还是如何呀？这一问是在问人教的态度，是战阐教还是战截教？此事需要具体情形具体分析，尚且无法给龙王准确的答复。但身为道门弟子，肯定不想见到道门实力损于内耗。善。
东海龙王抚须思索一阵，最终还是答应了下来。第一部分强援就此敲定。李长寿做的自不会只是这些，他提前去地府之中，与几位阎君商量有关血莲之事，得了地府巫族支持，又召回了跑去3000世界游山玩水的众魔兵。当然了，最重要的还是跟大法师顺利取得了联系，得了大法师应允，会及时赶回五部洲之地。后面的事就是博弈与算计了。本着实事求是的原则，李长寿派遣指导人进入血海之中，开始调查此时血海内的情形。不过半日功夫，他就与西方教2波高手遭遇，不过都是李长寿远远遁走，并未爆发冲突。血海这时比李长寿原本想的还要热闹。在其内无目的的逛荡了3日，李长寿遇到了不知多少高手，甚至还捕捉到了不少熟悉的气息。比如那已经得到西方教给的消息，开始变得兴奋起来的修罗族，族内高手倾巢而出，他们几乎要把血海翻过来，每个旮旯都不放过，疯狂地寻找那一朵红莲的踪迹。西方教众高手也并未退去，依然在各处搜查，想捡漏的战略意图无比明显。若是得不到12品红莲，西方教可以美其名曰他们全力帮了修罗族，逼修罗族感恩戴德。若是能得12品红莲，自然是此宝与我西方有缘。修罗族在今后要被压迫得更惨喽。除此之外，截教已经有高手关注此地，阐教亦然。李长寿沉思许久，也无法确定接下来的事情会朝着哪个方向发展。他又花费了5日光景，率天庭10万精锐大军，连同地府30万阴兵鬼差，驻扎在了血海边缘。大批龙族高手、巫族高手就混杂在此间，以静制动，作弊上官。又几日后，白泽踩着水蓝色的波痕，自幽冥界天边缓缓飞来，落入天庭地府联军的驻扎之地。李长寿见到白泽，心底就落稳了许多，通知金翅大鹏以及此前约好的青牛赶来血海。真坐骑能顶半边天呢！这一次不能依靠阐教和截教，必须自己解决了。然而李长寿和白泽说话不过5句，天边忽而传来一声高啼。李长寿笑着为白泽介绍人教新成员，但话刚开口，说了一句白先生，却见身旁已经没有了人影。再定睛一瞧，却见白泽已经化作了瑞兽之姿，迈着上流的步伐自远处缓缓走来。他要亲手捍卫人教第1坐骑这个称号。最近这地府颇不安生呢。轮回塔站在窗前远远眺望血海的青年道者有些不走心地问了一句。缩在角落的谛听睁开双眼，都是因为那株红莲，幽冥界怕是要出大事了。青年道者却不以为意，对着远处幽冥界低矮的天边微微出神。谛听，你说这次水神怎么赢？谛听禁不住翻了个白眼。哎呦，还想着跟人水神算计呢？主人您就不能消停消停啊？哼！青年道者一拂衣袖，我不过是有些疑惑，此地之外的事都已与我无关了，听你的去。谛听咧嘴做了个鬼脸，而后继续闭上双眼，监听3界万灵，监察血海各处。他也在找那一株红莲的踪迹，若是能抢先一步寻到，从而卖个人情给天庭水神，那才是真的大赚呢。昆仑山除却是圣人道场玉虚宫之所在，也是洪荒著名的散修聚集之地。此地修行的众多老神仙大多与阐教没有直接关联，毕竟阐教收徒的门槛相对高，并非寻常金仙就能企及。此地修行的不少仙人都是耳聪目明、消息灵通之辈，与中神州各大防镇、各大宗门都有着密切的联系，所以
昆仑山渐渐地成了洪荒小道消息集合地。各个峰头那近乎每日不停的仙宴，就成了最好的仙神交际场。渡厄老名流了。最近这半个月，洪荒之中有关12品红莲即将现世的消息，90%都是源自于此。最初大半仙人都当这是假消息。洪荒太大，类似的传闻每日都有许多，难辨真伪。但当渡仙门祖师人教圣人老爷记名弟子渡厄真人一次酒后开口，事情就变得不一样了。这消息还能有假？贫道找不少好友打听过了，12品红莲确实即将出世，此物可镇压大教教运。贫道在截教的几位好友都赶去血海之中搜寻了，各位莫要多问，此事也莫要外传，免得给贫道那几位好友增什么事端。贫道可是答应了他们要守口如瓶。于是12品红莲即将现世之事，几日之内传遍了洪荒五部洲各大仙门，以及就近的数十座大千世界。各大仙门的高手，洪荒五部洲内的散修，朝着血海蜂拥而去，让地府不得不严阵以待，也让天庭只能够再次增兵。还好李长寿未调查消息的来源，